说到人，我们就再回到我最早的一个话题，比如说在这儿跟德国人合伙，我们就说做生意。你可以说中国人对德国人有很多理解，因为各种媒体啊都会描述，对吧？德国员工或者德国的合伙人，就你觉得这里面哪些是对的，哪些其实是误解，哪些其实是不知道。就假设一个中国的团队到这儿来，他要做一个生意，他需要找一个德国的合伙人，或者要招聘德国的员工或者高管，对吧？就是你们三位都有这样的经历，你们可以各自聊聊你们自己实际的一些感受。你们先讲讲。你先说。好，那我讲一个吧。刚好前2天我跟马蒂亚斯，就我的合伙人，我们俩在办公室里面聊到一个，就是我们想跟 DHL 谈一个项目的事情，然后他后来给我的一个总结啊，就是我们中国人以前有一个误解，就是我们说中国是个人情社会，要讲到关系，对吧？要讲什么东西，然后觉得老外或者说德国这边的话，相对来说因为制度性比较，对吧，强，包括刚才他讲也是，就是说其实这两个不矛盾啊，我并不是说这是非黑即白，但是我们就误以为人家就是所有的东西就是一板一眼，然后你就是按程序流程，然后你就懂我意思吧？但实际上在这个的之下，其实跟我们中国一模一样的，存在人情社会，存在关系，存在利益，存在这个东西，是你还有没有进去，或者你有没有对吧？跟他达成这个东西，我觉得尤其是在商业上，有可能很重要，因为你要是搞不清楚这个事情，那你有可能就要碰很多壁，然后明白，然后效率会很低。是，对吧？你要搞清楚了的话，你当然你不能像按中国的那套模式去，那就要出事儿了啊。对，但是你至少要底层逻辑上你要清楚这个事儿，那么你顺着这个逻辑去做很多事情，有可能会事半功倍。这个是我这是一定的，这里也是人嘛，对，就是人。所以我最开始讲德国人是有感知的，对，我们讲到德国的系统性和他在执行这个系统，作为螺丝钉也好，作为管理者也好，他的这个固执，对我们这些华人系统里面或者亚洲的文化体系出来的，我觉得你说的非常对，我们要明确的知道这个系统的对我们的作用是，当我们发现不公的时候，是可以依照系统并维护我们权利的。它不能让我们成为一个好像觉得我也是系统的操盘手，去要这个要那个，或者我纯粹只用中国的方式去交朋友，我两个都要兼顾。对，如果我的一上来只是说我有好多的德国的朋友，然后我就能做成什么，那也不现实。对，那也不现实。是，但是作为我们日常要去做一个公司啊什么，我如果认识税务局的人或者什么，我能得到很多的信息啊。是，对吧？对，在公共服务上面，熟和不熟，我得到的信息的总量和经验值是不一样的。是，我甚至感受到过，就是说，比如说你当你把带进一个人的概念里啊，比如说他刚才说的公务员，我现在记不清楚当年是开公司还是，反正就是各种就是跟公务系统打交道的事情。我跟那人不认识啊，但是当你把他当成一个具体的人，你说我现在要开始跟你认识了。比如说他给我在办事情，对吧？好，我说就认准你了啊！我下次有不会的事情我就找你。你知道吗？等到你后面就会发现你的事情办的效率极高无比。因为你只认准他了，他突然之间感觉他对你德语嘛反antworten，对你有责任，有一种人际上的有一种人际上的责任，他觉得你盯上他，你明白？变成一个具体的人，而不是他是系统里的一份子。不是系统那个螺丝钉，对，哇塞，那个事情你就觉得以前从来没这么快过。对吧？你给他打电话也好，写邮件也好，他很快就给你回。是，这很，我觉得很不一样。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再补充一个，他刚刚讲那个，就我也自己的当年的经历，就是对于这个系统，就是说当你遇到不公啊或者什么东西啊，在德国这边，就是我们中国很多时候，我不知道我这样讲全面不全面，反正就是我以前的有一个印象，就是我们很多时候会去忍受啊，就叫什么？讲难听点叫逆来顺受，对，因为你胳膊熬不过大腿，对，大家是这么想的。对，老大都跟你这么说，或者说一个，比如说，假如公安机关跟你这么说了，或者海关跟你这么说，因为我们对吧，搞商业肯定要接触到这样的部门，你就不要，因为我以前亲身经历过这样，就是我以前有一次特有意思，那是哪一年？大概10年的时候，我在北京海关清关啊，我就是海关问我要什么我就给什么，他叫你今天补这个生产证、产地证明。明天补卫生什么东西，那都是正规厂家，德国这儿也正规厂家，我们每天给他搞了2个月，我的货就没出来，我真的欲哭无泪，我都不知道要怎么办。
然后当时我国内的朋友听说过这事儿，当时就哈哈大笑，觉得说你是不是神经病啊？我说怎么？他说你不找人吗？找人，对吧？然后我当时就懵了，我说，他说你是不是在国外待傻了？我怎么找人？然后他说你不会百度吗？我当时都不懂他的话的意思，后来才发现国内还有专门的公司，帮你搞这些事儿。然后我打电话给人家，人家跟你说，比如多少钱？我当时不相信啊，我当时想，就比如说几千块钱啊，我说那不可能，我搞2个月你签，我说那能不能签个合同？人家都笑死，说这事儿还签合同？给你签个合同，3天就出来了。你知道，好，反过来在德国，我们那时候我还上学的时候，那时候我们要省钱，从美国买笔记本，IBM 嘛，那边美国不是有什么折扣最便宜，好到德国海关，然后我当时特意留了一笔，因为我是看了德国有这样子的规定，写留学生，比如说采购什么东西是免税的，那么我呢留个心眼儿，我就把这一页纸，比如说 paragraph 13打下来，带着身上，海关一去，一个大妈坐那儿，就是你看到图的那种。交税，对吧？1分钱都别想逃。我说不对呀，我说你们有规定说我们学生可以不要交的。他说哪儿？我就很恭敬的把那张纸，然后那个人就真的在那儿看了10分钟，从上到下，然后放下来给我道歉。对不起啊，用德国人的办法，你知道吧？我们给你搞错了，那你确实不用交钱，你拿走吧。我自己弄完了以后我都傻，你知道吧？就这2种，真的是当时给我很震撼，非常震撼。我可以问个问题吗？就刚才你说的，你跟德国公务员之间的那个经历，就是你认准他，那只找他办事，那么你跟他之间有基本的就是人情往来吗？没有，比如说完全没有，完全没有，连节日圣诞节问候也没有，根本就不是这个回事儿，他的逻辑不是这个东西。我刚刚想讲的说，你认准他的目的是。你把它当成一个人，而不是它是一个，比如机器，比如说一个系统。我在跟一个机器，我现在把你当成一个人。那比如人的话，就我不是说人，我只有问候你，我只有给你送东西，我们俩才能够把彼此当成人。人只是就是对吧？我尊重你，我比如说我现在我作为一个外国人，我觉得我这方面你们国家的一些规定我不懂啊，对不对？你是系统里的这个人，但是你是这个具体的人，我现在请你来给我解释。对吧？我请你来帮助我把这个问题解决掉，对吧？那他就会突然之间，你就会觉得，当你跟你以前过往的经历去相比啊，你没有找具体的一个人，你只是在不停的跟他们有来有往的折腾，你懂我意思吧？那你这2个效果就完全不一样。至少你已经清楚的记得了他的德语名字。那必须啊，那你肯定要喊人家的嘛，你肯定要说，对吧？什么什么先生，什么什么女士，对吧？然后说我们家的人，他也会记住你啊。他你女儿的事儿我已经给你搞定了，就意思就是老大放过我吧，就那种感觉。就是这样。我用另外一个语境来描述。我们中国文化里面和我们受到的教育，尤其是我们自己在日常生活中对自己的规划要求，使得我们经常会在理解德国社会的这种系统机制以后，将我们的意志和对问题和系统的判断转化成跟他们沟通过程当中的一个权利。就我去这个部门我要办什么，我所有提证是齐全的，对吧？那就会自然形成这个东西。反过来你换在这个公务员的角度，面对着土耳其人、中国人、俄罗斯人、乌克兰人、什么阿拉伯人等等一切在他面前，包括德国本土的人，在这个人面前换成德国人，他们可能不会这么强的去凌驾于他们的时间之上，他会有一个软化的沟通的过程。你想你坐在一个政府单位的桌子面前，面对着10几种不同的状态在你面前，那你就会发现俄罗斯人进去的时候是不一样的，德国人进去跟他做同样一件事，幼儿园的一个位置，或者是学校的一个什么，或者你去签证或者户口登记啊什么，这些是完全不一样的。我比较倾向于先看看德国人本身是怎么做的。不是为了解决我现在的这个问题，就是不是把它当做，他的意思是不要把对面这个人当做他必须要在这个时间来完成什么的这个状态去完成它，而是以本身这件事会给你带来很多的印象和经验的。你说这个情况是真实发生的。是我以前遇到德国一个公务员就跟我说过，他们是那个就是外派的公务员，要出来去拜访什么东西，然后还是问他说他为什么看上去比较威猛或者什么东西，他的意思就是说他每天要面对不同的族群，他说不是每个族群都像你们这样的，
就说像我们亚洲人这样对，或者他们德国人比较好说话。他们觉得对他们来说，他们比较喜欢，当然本国人肯定不用说了啊。然后像我们亚洲人就比较讲理，你知道吧？他们可能会遇到那种就不讲理的那种，他的就要角色就要切换。对，这个可能就是国内就是其实国内他的态度哈也是两种极端，但是内心的东西要求是一致的，就是说你在那个位置上，你就得给我把事儿办好了。他是这么看待人和人之间的关系的。虽然他遇到官高的人，他会坏张脸，但他内心还是那个想法，就是你在那个位置上，你干那活儿，汉语比较不客气的说，不礼貌说，你得给我把这事儿办了，对吧？所以政府官员是这样的，员工对待员工也是这样的，对待供应商也是这样。你是员工，你就干那活儿，你就得给我把它干了，没有理由，没有借口。当然，你的势能比较强，你官位比较大，我是个小民，那我就会用另外一种方式，我就用另外一种，但我内心那个需求就是你得给我把事儿办了，就还这个想法，他不是说你可能有原因，套路你可能不会做，你可能什么样原因，所以这个我觉得确实是一个很微妙的。就比如说德国企业，它对于企业老板和员工之间的关系，就为什么说，哎，我说我真生病了请假，那老板其实不会问太多，他就说那时候如果按规矩你要有个假条，那就给我假条，我就很爽快批了。对，他不会说，哎，你手上还有什么活你要交代，不是。但中国老板一定会这样，他也不会为了表达跟员工的亲近，一天的几个电话跟在后面，你要怎么样，喝热水，他也不会吃什么，就他本质就是你是一个人，我是一个人，你会生病，我也会生病，所以你生病了应该休息，这很正常。我生病了我也会休息，对吧？而不是说你是员工，你现在活没干完，你生病了，那你反正也得把这活给我干了。这个关系就是我现在是因为在这儿接触这个听大家聊的也多，然后包括慢慢的接触学校里的一些德国人吧，有些也不是德国人，有些就是欧洲人吧。对，就是但是他们的观点就是这个思考方面是一样的，就是说不是因为我是那个我们说派出所那个办户籍的那个人，我就得怎么着的，就得对你，我不是说我欠你的，是，对吧？就是这是我的工作，我要把它做好。但是呢，我也有可能犯错，我也有可能没做好，我也有可能今天因为什么样的原因，我的工作得延误。是这样，那大家都这样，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不一样的，这就会导致国内两种截然不同的态度。比如说对服务员最简单的，对吧？你一个人去到饭店对服务员服务的不好，那就劈头盖脸骂呀，对吧？扔东西，就是会这样嘛。就是你对弱的人你会这样，对于比你更加厉害的人，然后就换一个嘴脸，就讨好嘛。但是他内心就是你要把事儿给我干了，你干完以后他也就不搭理，他只是把你当做一个工具，完成某个任务的一个工具。你要完成这个任务，只不过说呢，你比我厉害，所以我这时候要换一种策略。然后你比我弱呢，我用另外一种策略。就他可能坐在那儿，今天真的家里有什么事儿，或者今天身体不舒服，他心情就不好，对吧？就这种，就是你也会这样。但我想补充一个，就是我自己这些年也是还有一种感觉，就是就咱们包括国内的这个情况，其实也在慢慢变化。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感觉？有啊。我的感觉就是随着这个，比如说有可能是我不确定是到底什么原因，经济发展肯定是一方面啊，然后包括这个人口的这个迭代啊。就包括新时代的这些孩子们，或者说人的这个他的自我意识也是不一样，然后你就会明显的感觉到，就刚才你们举的那个例子，比如说包括是什么服务行业，或者是比如说遇到警察什么这个公务员什么的，我感觉就是跟我当年，比如说10年前和现在啊，我感觉也是不一样。我自己的总结是，就是随着这些东西的人的你的这个物质，包括精神层面的这种提高以后，它都在慢慢的觉醒。对，然后它其实就是一个相当于自我意识的觉醒，当然，对吧？就像我们那个时代，或者说我父母那一代，你看我到今天为止还跟我妈妈讲这个事情，就是说不要在意别人的眼光啊，什么这些东西的。你明白？他们那一代比我们更加的，当然，我也就是到准确说这几年，我才突然意识到，刚才那哥们儿说了一句话，他说我们文化里面要求我们每个人是，比如说道德标杆，比如说上善若水吧。我们文化里面，中国的文化很神奇，就是很多什么都有，就是黑的面白面都有啊。那我们中国古时候有另外一句话，那天我跟你说了，
就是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啊，就讲的非常客观的一个事情，没有善恶的。我就觉得，其实当我们经济越来越好，或者我们这种越来越强，越来越多的人内心的自我就开始觉醒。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大家开始讨论很多事情，什么职场 PUA 啊，什么家里面啊，什么东西，对吧？都在反省这个事情。那么他们这边肯定是比我们早了很多，就是说从那些层面来去比较的话，他们早了很多年就在觉醒嘛，对吧？我觉得这个有可能可以解释这两边的这种差异。这种差异不一定是说决定性，就是我们中国人必须这样。他们就必须这样，而是有可能是一个不同的一个时期，对，不同的是一个阶段，一个阶段，我觉得有可能是这样，这个感受。那我现在这个公司做的业务，其实也要跟德国的各个品牌方或者是就是叫什么，也是公务员要打好多交道，是吧？对，然后我因为现在你有时候会用到公共设施嘛，对，它必须是这样。你接着说，挺有意思。比如说在利用公共场地要投放广告之类的，或者是放一个雕塑啊这种要受到审批之类的。你像跟德国政府，如果我们当时刚创业，当时不太懂嘛，就从邮件从最底层那个邮箱发过去，然后没有回复，或者就是1-2个星期，对，很慢，就自下而上的推进这个事儿就很慢。但是如果说你的某个朋友能找着这个部门的关键人，自上而下办这个事很简单，就是这样，这就是刚才说的，一样的，就是首先我们从逻辑上面要知道，是大家底层都是人，对吧？人性里面该有的东西都有。你说他们老百姓为什么刚才哪个讲超市这个事儿，对吧？为什么超市到现在为止能办下去？超市首先一件事，它就是实惠便宜。你说哪个超市？就任何超市，德国所有的超市，就是我说这种普通超市啊，这种普通的超市，对吧？其实就是人性。你以前我记得好多年前，那个时候有德国新闻，什么 MediaMarkt 搞了一个什么活动，是凌晨几点开始？哇塞，那乌泱泱的人，我当时都傻了。我想德国人也这样，都一样，当然都一样，是吧？同样的东西便宜10欧元，便宜50欧元。然后我们中国人还有一个话说的，我觉得也特别奏效。我们中国人有句话说叫做"礼多人不怪"，我后来发现，那一定是这样啊，对吧？以前还觉得你那样搞是不是不合适，后来发现没什么不合适，你先做了，你做这个事儿，对吧？你不是说给人家包什么红包，不是那个东西啊，我是说，你从"礼多人不怪"这个话折射出来是人家感受到礼这件事儿，就是你在乎，对吧？你感谢我，对吧？那人家肯定没有道理，他说我还生你气了，对不对？我跟你玩原则了，根本不是这么回事儿，人肯定非常开心，对吧？还有没有一种可能性是，他们比如说我们自下而上联系的员工，就是他们只关注自己手头上的事儿，是吧？就一旦外部的事说我们有一个这个需求，你们可不可以做？比如说我想跟你们额外给你们多来点收益啊，或者额外给你们带来一些流量，有一些活动，看能不能一起做。他们就觉得跟我好像也没啥关系，对，是公司的问题。但我就直接说拒绝了，我没有时间或者什么。这个真有可能。这个我觉得在我们比如说，尤其是以后在这边创业，你不是只是在一个公司里当螺丝钉啊，你要自己搞的事情，我觉得特别重要。你包括你跟你自己公司里面的员工，我怎么去激发他的这个主动性这件事儿，对吧？完全有，我觉得有就是2套大相径庭的这种办法。你可以像普通公司一样，就该怎么发钱该怎么弄，他这样他就是那样弄。但你也可以比如说引入一些咱中国用的一些方法激励机制啊，那有可能带来的效果就是会有不一样。就你刚才说的那个问题就发给不管是公务员公司的这个询问函，对，这里面是有讲究的。你刚才的这个描述就是你以这个公司为一个黑匣子，然后你投递了一个石头进去，对，希望激起一层浪。对，我是不会这样做的。我同样会发一封邮件，然后我会大概描述一下我想做的事情，然后我会留下一个问题，我应该和你们公司的谁继续聊。对，我不会把这个事情的结果和各种利弊放在这封邮件里。这样他们的员工就思想起来很简单，一看名录或者大概判断一下，推给你一个谁，然后你再跟那个人联系。那你的目标公关的这个交际的这个水平也好，你的交易对手可能就跟你的思维比较匹配。对，就是我不讲我要做什么，我只是大概你讲你要做什么，
你要他告诉你，但是你不能让就是他来做这想件事象的这个黑匣子背后的一个前台的秘书，对，来对你的事情有一个好和不好的判断。对，就这个事情没有错，你这个做法没有错，这个事情基于一个什么呢？就你本来已经把期望值降到最低了，我发一封邮件试试，这是一种思维方式。还有一种思维方式就是我不要去考虑我有没有期望值，我观看一下这件事情的这个商业环境里的操作流程，就是我想要做这件事，对吧？这个你很明确。那我发一封邮件，因为我可能发的就是 info，或者是前台 secretary 或者是什么，我发过去，那我就先说我想要这样，那么我应该跟谁联系？这个我有经历，就是原来我那个孩子，他去年要回国，他的那个居留马上就要到期，然后那时候外管还得上网系统台名约嘛，就抢不到号嘛。后来我就比较着急，因为他其实就说他的问题是说，我带我们孩子回国，然后再回来的时候呢，他的居留没到期，但也就差2-3天了，所以我就不知道我是要走之前我就把办了的，因为到时候人家说你居留只有2-3天，不让你德国入境怎么办？这就很麻烦，我孩子就一个人留在，其他我们3都没事儿。然后我就给外管写信，但我要写的信呢，确实就是这是上次你告诉我的，我就想，因为我写信有2种方式，第一种就是说我遇到这个问题，你帮我解决；第二种呢，我就告诉他我遇到这个问题，我不知道怎么解决，我说你能帮我一下，你能告诉我该怎么做？然后呢，他给我回信不是告诉我该怎么做，他给我回信马上帮我告诉我你哪天你要来外管局延签，对，我给你约了个 timing，直接就帮我解决掉了。所以我后来的感受就是他那个系统对一个没有打过交道的人来说，它就是个黑匣子。然后你输入进去以后呢，你接触的那是一个点，但是你如果把你所有的需求告诉这个点，让他来判断值不值得，应不应该为你来做，这个对他来讲，他的第一本能就是回绝掉。某种程度上不是说他坏，而且是某种程度上你也可以理解为他根本就没有这样的能力和见识去做出那个决定。对，他大概率就会断。但是你如果只是告诉他我这东西，我只是需要你做一个决定，就是这个事儿你们里面谁能解决，你帮我介绍一下，对，我去跟他聊，这个事情是他能解决的，因为他作为前台，作为 info， 作为 secretary， 他很清楚自己职能内部的一些人谁在干什么事，谁在管什么，他会立刻把你给你转过去，然后你就直接找那人聊就完了，然后那个人他推荐的往往是能够真正解决问题的人。这里面男性和女性也不一样。怎么个不一样？就是我们汉语语境里的男生本身就有一个自我要求，从小被教育的，尤其是愿意来德语区的，要么是有个性的，要么是有能力的，至少是走在这条路上，所以我们有时候会预设很多东西不是不允许，就是基本上不希望事情失控或者在不了解的情况下发生。我感觉很多德国的比我更优秀、更这些男的，他们是非常容易在系统中示弱的，动辄一个Can you help me? Kannst du mir helfen? 就是经常他会把自己放在一个很自然、很松散，我就是需要帮助的状态来面对这个世界，所以他们的路走得会更轻。而中国的女性到了这里以后，始终对这个社会它的各个方面它是存在的一个存疑状态，可能这不仅是中国，我想可能都一样所以他们经常会让人家感觉到他是需要帮助、被帮助、被什么的。就是我们男的让人家感觉到被帮助，不一定有人理我们了。所以我们需要准确的去表达这个东西。就是本身这个生物状态就是这样的。那你说的那些德国人，他们会比较愿意去请求帮助，这是他们的一种比较高阶的人际交往中的技巧吗？对，情商。情商，对，我把它归纳为汉语里面的情商，就是在应用场景中的情商。还是他们就是说从小就因为没有教我们的一个就是我们外加大部分的德国人依然是被教育的、骄傲的、坚持的，跟我们这些人一样的。这样。但是比这些人情商高的，都是会求助并知道找谁的。我们说的商情和情商就是一个事情的两个方面。我们把这个东西用在了商业上，他们把它用在了生活上，是同样一个原理但他们商业上，他们用吗？也用一样？那要看什么级别了就是他日常的工作状态是什么样子。你说一个前台的接待的
和一个部门的主管或者一个 IT 人员，他们日常的这个状态是不一样的。对。我觉得其实刚才所有这些东西，就是你说示弱也好，有一段时间英文里面有个词叫 vulnerability，就是脆弱性嘛，就是说你要承认你在某些方面你不知道啊，某些方面你没经验然后你讲再大的老板，就包括我的老板，他在很多时候他也会承认他不知道，他没经验，包括面对我，他就是我觉得这不是说你刻意做出来要去欺骗或伪装他人，这是人的一个本性，就这个人是一个赤子之心，我叫他赤子之心，就是他比较真实，他自我认知是有的，且他很真实，他表里是如一的，这种人是我觉得在很多方面都能做好事情的。就是你选择的这些商业伙伴，尤其是走得近的搭档，一定是这样。德国人在这一点上很明显。对，是的，就他不知道，他就会告诉你我不知道，你告诉我。没有这种认知的，就是你的员工。对，有这个认知的，可能是你搭档。就基本上我平时第一感觉会这样去看。就是要承认自己无知或者某些方面是无能。对，就是我确实我看到，你看，比如说我们原来搞那个很多国内创始人那当然分场合了。就是他不会随意的跟一个莫名其妙的人去说这件事情，但是真正大家在一起，其实说到底没有什么面子，所谓面子不面子，就是他就会，我遇到什么困难，我遇到什么东西，他就会说出来，因为当你真说出来的时候，别人才会真帮你，你不说谁会知道？你就没有人会知道你。其实原来就做咨询的时候，那时候话就是别人不问你不要给答案。就那么简单，你从来没见过一个医生见了你说，哎，你有病啊！我告诉你啊，这种一般都是江湖骗子，对吧？对。一般真正的医生他不会这样的，真正的医生就是当你感到痛苦，你来找他，你说医生我有什么病，然后他会问一些，然后他会告诉你的。其实就是这样的，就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有这个那个的困惑。那你要搬着你说，哎，我就是要我很强，我就是不能让别人告诉我这方面很无知。然后我这个怎么着，我就怕丢人或者什么样，最后你会发现你绕很大的弯路，你得自己去摸索，因为你谁也不敢问。这点我感觉比较明显的就德国人、中国人一样，进了一个大的超市里面，有些人上来就会问我要什么，在什么地方，有些人自己在那里找，同样的一个事情，看你这个时候是享受购物过程的，你就逛；如果你是在想要达成目的优先的情况下，迅速，很多男生是不会问的。但凡在这个语境下高情商的，都是愿意问的。因为他这个问商业上也是他节约了时间，对吧？得到了很好的不花钱的服务，对，能够准确的获得更多的信息。因为大多数人不仅会告诉他，还会告诉他可能多一两句话，多一些信息。是这样，真的是这样，对吧？多好多机会。对啊，会多出好多机会嘛，就是这样。一个人走进去。